大家好，一起来和我抽双4星吧。第一个实抽，我觉得有发卡手环，纯描边。第二个实抽看看有什么，耳环可以，项链，完蛋了，保底完蛋了。今天第三个实抽，一个大件都没有。鞋子，还有什么？袜子。头发和裙子就最后给我呗，我要单抽。单抽就出裙子是吗？那最后一个是什么？头发，我估计头发要保底了。1、2、3、4、5 OK 保底。36抽才抽齐，你们还说我飞的时候你们怎么没看见呢？好，抽另一套，先来实抽看看。这个好，这个披风好看，这个鞋子也好看，还有这边对我好多了。实抽3，不错，再来实抽2，实抽，这个手套好看，面具，欧的，这个好多了，还差3件，都单抽吧，看我能飞到什么程度。1、2、3、4、5，保底拿了个项链，我真无语了。再来单抽，25抽了。1、2、3、4，又是保底，5，保底头发还差一个，30抽了。31抽没有，我去垫一抽常驻看看，抽一抽常驻，好，再回去。32抽，这种玄学是有用的吗？这套也不算32抽齐，我的妈呀，这两套加起来68抽，给你们看看移动端的效果，其实还不错谁说我移动端模糊的？其实我在衣柜里面看服装的精细度是很有的。这一套我喜欢，这一套我在纠结要不要抽进化，我考虑一下，看一下那个过年的直播吧，再决定这一套要不要补一个进化。这个不是外套是什么？连衣裙和什么？背饰，把它归为背饰了是吧？和翅膀在一块儿。这个好看，这个羽毛翅膀可漂亮了。这个披风是我目前觉得最帅的披风，有没有谁和我想的一样？而且这个手套我也好喜欢，好像小樱的那个鸟头帐。这双高跟鞋也好喜欢，因为现在那种过膝靴很少，这种过膝靴超帅气的。这一套就不多说了，小裙子党真的无法抗拒，我就是小裙子党。虽然有点像那个防蟑螂的，但是这一套底色是白色，怎么染都不会出错。整一套设计的太漂亮了，就是这种设计点真的是卖得上钱，这个做4星真的是可以给一个很高的分数。我超爱这双丝袜，有谁和我一样的？我给你们看看那个粉缎带吧。这个也是一个底膜为白色的，这一套小裙子也很好看。粉缎带去哪儿了？粉缎带好像有点早了，我找一找啊，你们等等我。狐女看见了，狐女真好看啊！粉缎带，这么一看，粉缎带是好看的。粉缎带的设计是比蜘蛛要漂亮的，特别是腰线那个地方的设计。粉缎带在我这里设计是比蜘蛛要高一个档次的，但是它染色不如蜘蛛。我们可以去看一看染色，因为它为什么呢？它的染色受底膜的影响。你看染别的颜色上面总是会泛着那个粉红色，你们看到了没有？上面有一层粉红色。这个就是底膜的影响，但是你去换这个小蜘蛛因为它底色是白色，你染什么色它就是什么色，所以它就不受底膜的影响。所以我建议大家是抽小蜘蛛因为它染色会比较好。你们看染什么色就是什么色，是不是出来的效果就很好看？而且小蜘蛛它的拍照动作也比那个粉缎带要好一点，但是这两套我都喜欢，我更喜欢粉缎带一点，但这一套我也喜欢。你们看这个好漂亮，这个绿色，这个裙子还是蛮直的。这一套染色的话，我觉得要开色盘，这一个一定要开净化染色才好看。如果不开净化的话，我觉得会有点局限，因为你们怎么看都有点土。这个染红色蛮好看的，看看能不能换到黏黏爪上面啊。我最怕它净能力了。可以，黏黏爪可以用，这套黏黏爪也可以用。我的妈呀，这么好看，这个当黏黏爪不得帅死啊！我的天呐，真的帅炸了！看看大世界吧。这个蜗牛城的打光好
怪，你们知道吗？这蜗牛城的打光，我所有的衣服都变了一个颜色，都会更深一点。你们看这个小蜘蛛都变成蓝色的了，这个蜗牛城的光太怪异了。我们去别的地方看一看吧。这个光照看得我奇奇怪怪的啊！现在这个光照就正常了嘛，还是银白色的，好看好看。这个跑图也不错，这一套还是蛮值的，虽然说吃了保底。萌的萌的，推荐大家抽小蜘蛛。我个人是更喜欢粉缎带，但是小蜘蛛的拍照动作还是更好，染色也更加的比较符合新手。很多人染色不会嘛，但这个小蜘蛛你怎么染它都是好看的，跑图也是不拖沓，还蛮乖巧的，好看的。这一套你们抽了吗？我觉得大家看过即拥有，可以忍一忍，等下一次版本的爆料之后再决定抽不抽。好啦，祝大家欧气爆棚，我们下次再见吧，拜拜。